哪儿有泪不轻弹，只是未到伤心处。这或许是世界杯史上最感人的一幕。伴随着朝鲜国歌奏响，正大势再也无法抑制自己激动的心情。泪洒赛场，在经历了44年的等待后，朝鲜男足再一次闯进世界杯。2010年南非世界杯小组赛首轮，神秘之师朝鲜队迎战桑巴军团巴西队。这或许是史上身价差距最大的一场比赛。相比于巴西队原动则千万美金的年薪，朝鲜男足几百元的工资，相比之下就显得判若云泥。但如果你认为这是一场砍瓜切菜的比赛，那就大错特错了，因为朝鲜队血拼到底的精神是谋害身队无法理解的。在全场5万球迷的注视下，比赛正式开始。开场后第7分钟，卡卡中路送出精准直塞，罗比尼奥禁区前沿晃开防守球员后一脚远射攻门，可惜偏得有点离谱。正如赛前人们预想的一样，巴西队开场后就占据压倒性优势，但朝鲜队的顽强却超乎了所有人的预料。第10分钟，正大势边路拿球单刀复会，连过3名防守球员后完成一脚劲射，可惜打得太正，皮球被塞萨尔没收。第16分钟。 正大势中路接队友传球背身将球传到右边路，车正赫将球推进到禁区前沿，一脚大力抽射，皮球偏出门框，朝鲜队的思路非常明确，不管对手是谁，我就按照自己的节奏来踢。第20分钟，法比亚诺一脚直塞传给禁区内的罗比尼奥，后者稍作调整，随后强行抽射被朝鲜门将李明国没收。比赛第27分钟，麦孔右边路突放冷箭，皮球被李明国成功扑出，随后巴西队开出本场比赛第一个角球，皮球被朝鲜球员前点解围，外围得球的麦孔带球突入。 禁区与正大势撞在一起，正大势痛苦倒地。根据慢镜头回放，正大势的膝盖被钉鞋划破，血流不止，但起身后他并没接受处理，而是立刻投入到比赛中。第30分钟，朝鲜队利用反击打出有威胁的进攻，正大势接队友传球后带球杀入禁区，皮球被跟防的卢西奥一脚踢出界外。随后朝鲜队开出角球，普哲正在防守球员的干扰下头球便解围，他迅速转身在皮球即将出界前成功将球追回，稍作观察后将球传给弧顶等候的李广川，后者接球。 后直接一脚抽射，可惜皮球偏出门柱，整个上半场朝鲜队的铁桶阵让巴西队苦不堪言。他们用不知疲倦的跑位化解了巴西队一波接一波的进攻浪潮，坐拥卡卡、罗比尼奥和法比亚诺的巴西进攻群屡次无功而返。随着梅洛的暴力射门直冲云霄之后，上半场两队互交白卷，场上巴西队员的失落之情溢于言表。但看台上的金杯爷爷依旧坚定的支持着他的球队。下半场一边再战，巴西队的进攻欲望更加猛烈，而朝鲜队依然搏命防守。第50分钟，卡卡禁区前接。 队友传球被防守球员放倒，巴西队获得一个位置极佳的任意球机会，可惜主罚的巴斯托斯任意球攻门偏出左侧立柱，巴西队错失得分良机。1分钟后，巴西队再次发动攻势，麦孔中场附近传球给到卡卡，后者顺势将球回做，罗比尼奥接球后重炮轰门，皮球再度偏出远角，巴西队一波又一波的攻势让朝鲜队的防守开始力不从心。第55分钟，埃拉诺精准直塞给插上的麦孔，麦孔恍若范巴斯滕灵魂附体，用一脚极限零度角射门击穿朝鲜球门，1-0。 巴西队率先取得进球，让我们切个镜头看下这粒天外飞仙般的进球。皮球在零度角以不可思议的弧线从门将和门柱中间钻入球门，整个过程一气呵成，堪称完美。此时落后一球的朝鲜队并没有放弃。第65分钟，致以南外围尝试一脚远射，皮球弹地后偏出。第68分钟，普哲正在卡卡争顶时犯规，倒地后他的大腿出现了严重的抽筋情况，被担架抬出场外，足以看出场上朝鲜队员是有多拼。第71分钟，桑巴军团在密良机，罗比尼奥中路送。 冲出精准直塞，埃拉诺从右侧高速杀出，一脚推射攻门，巴西队在下一城进球后的埃拉诺张开双臂，享受着球迷的欢呼。就在大部分球迷都认为朝鲜队已经被彻底击垮之时，朝鲜队并没有因循守旧，一味防守，而是抓住机会展开反击。第88分钟，朝鲜队长传巴西身后，正大势头球摆渡，老将致一男高速前插，一记漂亮的人球分过后杀入禁区，一脚劲射破门，帮助朝鲜追回一球，1-2。顽强的朝鲜队面对强大的五星巴西，打出了拿尔本色。 现场朝鲜球迷激动不已，朝鲜队在追回一球后越战越勇，可惜留给他们的时间有限。最终主裁吹响了全场比赛结束的哨音，朝鲜队1-2不敌巴西队。虽然输了比赛，但这支铁血之师用血拼到底的精神赢得了全世界的尊重。